男人一刀取下敌人的首级，随后跳进水里躲避敌人的子弹，收集一颗敌方部落的人头。这是每个赛德克人的血祭仪式。他叫莫纳，是未来部落里的首领，刚刚完成了自己15岁的成人礼。在台湾的雾社山区，赛德克人是属于真正的野蛮人，世世代代靠捕猎为生，过着野蛮又原始的生活。他们分为多个部落，但为了争夺猎物和领地，他们之间又有着不共戴天之仇。直到1895年，清政府签订了丧权辱国的马关条约，其中一条就是把台湾割让给日本，因此雾社山区沦为了日军的资源地。在日本人的眼里，这些英勇善战的赛德克人只不过是一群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野蛮人。他们自以为傲地走进山区，但不知赛德克人早已在山顶埋伏多时。他们利用地形的优势，直接打了敌人一个措手不及。可很快，日军又派来了大部队支援。面对武器精良的日军，赛德克人的抵抗已微不足道。到了1930年，雾社已经被日军占领了35年。他们在这里修建了医院和学校，还有商店等现代化设施。如今看似文明和谐的雾社，但实际上赛德克人早已沦为了日本人的奴隶。男人们每天为日军上山伐木，女人们则在卑躬屈膝中忍受羞辱和谩骂。他们孩子从小也要被迫接受日本教育。曾经那个威风凛凛的莫纳，如今也成了花甲老人，眼神中尽是沉稳和沧桑。一个叫8万的男孩向他抱怨，他在学校跑赢了日本同学，不仅没有得到奖励，反而还会遭到老师的毒打。听到这里，他的心中也是万般无奈。这天，一个赛德克人不小心滑倒，差点摔下悬崖，好在众人将他救了下来，但因丢失了木材，日本监工暴跳如雷，对着少年就是一顿毒打。眼看冲突即将爆发，好在莫纳及时出现阻止。为了顾全大局，他只能暂时忍下这口气。第二天，莫纳带着族人正在狩猎，却不料碰上之前的敌对部落。对于赛德克人而言，猎场就是他们的尊严。就在两个部落为地盘争夺时，一个日本男孩说道：